各位观众朋友们，晚上好，欢迎收看第2期的小姐姐解读。在上一期观看完弹幕之后，有人说我经常眨眼睛，所以各位客官老爷，对不起，我又回来眨眼睛了。除了哟吼吼吼，客官老爷们的日常就是催更 FMC 了。上一期李老鼠用一个喷漆视频糊弄大家之后，东躲西藏了1个月。现在呢，他又拿出一个新的项目来转移大家的注意力。大家都知道，我们有一个音乐厂牌 Kiga 跟鱼头的歌曲，也成为大家对于 FMC 的另外一种期待。我们重金请到了天通苑东一区14号楼最强的制作团队，在画面中这些缤纷的色块背后，我读到了街头文化对于我灵魂的拷问。Really hip hop, really life。最终版我们会在下周的新节目 My Name 中放出。上一期 Ask 检测变速箱环节，身为德粉的李老鼠声称那辆 M25L 是他自己的车，对此知车线下店表示强烈抗议。在下一周的知道不知道当中，我们将为各位德粉带来一辆超时空宇宙无敌霹雳信仰神车大众帕萨特 R36。11月27日，江苏连云港，一男子带着涂料和刷子，把一个左转标识线改成了直行线，当场被民警抓捕。该男子称自己这样做的原因是因为下班的路上经常堵车。目前，该男子因为私自改变交通标识被处罚1000元。下班我就坐车。坐公交车经过这里，每天都很堵，但是我看南面那个路口很窄，北面那个路口又宽，然后估计左转弯车又少，就占了一个车道。我就想把左转弯然后多扩一个车道，然后左转弯再画成直行，就是相当于公的。Hello， 大家好，我李三枝，又到我的时间了。接下来还是给我们的各位客官老爷解决一下用车过程中和买车过程中产生的一些问题。这是今日头条网友叫左右卫门，他说鼠哥，前2天小区道边建了一个自动洗车的机器，一开始没有啥人，这2天呢人突然就多起来了，大部分还都是奔驰宝马。我办卡的地方人工洗车冬天已经70块钱一次了，这种自动洗车机30块钱一次。想问一下，这种自动洗车机会伤害到我超跑的原车漆吗？冬季洗车有没有什么又省钱又洗得好的奇淫技巧？哦，顺便说一下，我的超跑是1.5手动的好车。关于洗车这个问题，其实大家平时不注意，就洗车嘛，就跟洗澡一样，这个东西有什么要说的呢？其实恰恰相反，就是洗车如果洗不好，你这车用了3年的车漆跟用了6、7年的车漆是一样的。尤其是我之前在 Ask 里面说过一个观点，如果说2个自动洗车机和人工洗车机的价格是一样的，那么我们就去人工洗车机。为什么？我在自助洗车机就那全自动洗车机上面，我吃过亏，而且还不是个小亏。之前我开我朋友一车，刚贴完车膜，我开出去了，开出去以后闹脏了，我给人家还车之前我就说我就洗个车吧，洗一下，然后开过去我就排队，也得排队啊。自动洗车机便宜，30块钱，人工洗车的当时100，那个地方物料比较贵啊。进去以后，我前面是辆帕杰罗啊，应该是刚也不知道玩完沙子然后回来，我就看着挺脏的，但我也没想。然后那个机子到我了，我进去我才想，我操，那个车那么脏！我看那两边那个布条已经开始甩我，你知道吗？已经开始甩的时候，那个时候我才意识到，我想，哎呀，那个车上会不会有什么砂石啊，在那个布子上面没有干净，然后就把我这个车，因为那车上面泥啊乱七八糟东西，结果我一下去的时候发现车出来以后是挺干净的，但是在就2个车门接缝那个位置，我能感觉到很多那种白色那种小划痕。白色那种小划痕，然后那人家刚贴的膜，然后我就觉得你朋友对吧？你不能借完别的车你给别人闹成那样，所以我给他又贴了个膜，花了4000多块钱。所以就是自助的那种全自动洗车机，它是不智能的。现在机器还不能完全取代人类，尤其洗车这一块。如果你要是自助洗车的话，记得啊，不要把那个水压调到特别大，直接去冲。为什么？因为我们有车的时候会附着一些小石子。那些小石子本身在这儿，你拿泡沫把它打了擦掉没事，你拿那高压水枪一蹭，你就相当于拿手使劲摁了一下，7兆帕相当于就一个70公斤的人站你手指甲盖上那么大劲儿，所以很容易把车漆划伤。这第一个。第二个就是说，就是贴膜的车啊，一定不要去那个，我觉得就那个全自动洗车机那去洗，这个真的是我是挨过坑的啊。
你说冬天了，有什么洗车又便宜、洗又干净的办法啊？我给教你一招啊！4S店不是老坑咱们嘛，对吧？咱们也套路一下4S店。就我之前我这么干过啊，比如说我买一大众 4S店，哎，我说我这车啊，我开一圈我觉得特别扭，我觉得这车有时候报故障码老响。然后一般那种4S店里面，他不是都那个什么嘛，有时候要排队，他排队的时候他会给你洗个车。我一般检测的话，半个小时你就坐那，哎，休息室里面喝茶、看看电视啊，跟小姐姐聊聊天。结束了以后，你就说先生，你这4S店都这样，你检修完以后说啊，这个可能要换，那个要换了啊。你说哦，行，那行吧，那我明天来换，我今天赶时间把车开走就行了。4S店洗车洗得非常干净的，冬天非常非常好用。不过不要说是我说的啊。内涵段的网友叫小鸡炖摩托，他说：“老哥，看了你的节目以后，我坚定了要去天津提途乐的信念。我在苏州做餐饮生意，第一次去天津港，本来心里没有想什么，结果看完一个本地的报道，说苏州本地的一个车主交了10万定金以后，然后车来了，发现不对，车商拒绝把定金还给车主，而且在合同上面也明确标注了。”看完新闻以后，我有点害怕了，我会不会也碰到这样的情况？第一次去天津提平行进口车，有什么注意的事项吗？先说这个新闻啊，这个新闻我也看了，那个天津哪一家我叫不出来了，我没记太清楚。如果我能记清楚，我一定要把这件事情要曝光出来。这件事情我给大家再复述一遍啊，就是有一个苏州的一个兄弟，然后跟那个天津那个哥们儿做了很长时间生意了。然后呢，就非常信任他，就说那个我要提一个玛莎拉蒂的一个那个 SUV， 我忘了叫什么名字，太难记了英文。然后就是说他要白色外观，然后红色内饰，然后卡钳也是红的。大家知道美规车有什么特点？美规车的配置全部都是加配的，尤其你提途乐这种车，每一个配置都不太一样。当你交钱了以后，你交的是一个红色卡钳的车，然后呢给了一个普通卡钳，那心里面肯定不爽啊。对吧？我给你交的钱是高配的钱，你给我一个低配的车，所以第一点呢，就是大家在买车的时候，最重要的什么，合同一定要商量好了。有时候大家觉得，哎，这个是人家公司出的合同，所有人都这么买的，我就这么写了，千万不要。我告诉大家，我自己也是商家，合同是可以根据用户的需求，有些不合理的地方是可以通过用户的需求改的，尤其是一些想钻空子的一些商家。他就不在上面写，如果你要是配置不一样，你要有什么赔偿？如果配置不一样，我是否能原来赔这些定金？他都不写，到时候你把合同拿出来，我也没写要赔你啊，就来回扯皮。所以大家记住，去天津港去看合同，就跟他商量。你这合同，你要是觉得这配置如果不一样，你以后不能给我退款，不能给我全款退，甚至有的要赔双倍。这我问过律师了，要赔双倍，这些东西全部上合同。你要是不能上，那我不在你这儿买。这一点，第二点就是什么呢？天津港买车的时候，就是还是那个什么啊，找一个大一点的，不要图便宜。大家相信我啊，天津港所有那些车啊，大家的车价都不会差太多，因为都一样，都从港口拿车，价格都一样。我之前给大家说过，野马低于那个价的，绝对是骗人。那个车回来成本就这么高，所以大家如果能看到一些低于市场价，就50万包牌途乐拿回家，绝对是骗子啊，千万不要相信。然后最后一个就核对一下配置，就是你在提车的时候，你车看完了以后，然后配置呢，你需要对应上面的这个表，一个去对应。当你把这车开出去，过完户、落完牌了以后，你再发现配置有任何问题，对不起，解决不了了。微信网友叫老金，他说：“老鼠弟弟，我是一名刚刚工作的4S店维修工。上周老板的朋友开着兰博基尼过来保养，换完机油以后让我挪车。我发现这个车有一个特点，就是怠速的时候它压根儿不会动，不管你挂的1档还是倒档，必须要给一脚油以后才会走。刚开始吓我一跳，我以为这个车坏了，后来听师傅们说超跑都是这样的，师傅们也解释不清楚为啥是这样。老鼠，你知道为啥超跑怠速不走吗？”你好，老金啊，先说这个问题，就是它不是所有的超跑都怠速不走的。比如说我们之前也测过啊 ，R8， 我很喜欢那车，它怠速你挂着 D 档，
它就是往前走。再比如说像911，对吧？那个怠速也是走，你也不能说911不是超跑，对，911也有超跑系列的，它怠速也走。一般来说呢，就是超跑跟这个普通的家用车有一个很大区别，因为超跑不都双离合的嘛，双离合的没有液力变矩器。那么为什么说这个超跑啊，它没有这个，就是你看挂1档，你放那儿一停，要么一会儿就跳 N 档了，要么就不走。为什么呢？因为超跑它追求的是那种极限的速度。如果有了液力变矩器或者有了那种半联动的状态，你一脚大油给下去以后，它会打滑。如果离合器一打滑了以后呢，它就会损失一些动力，就会让你的车成绩变慢。超跑为了追求这种极限的速度，另外一点为了保护变速箱摩擦没有那么严重，所以呢，就为什么说超跑哪儿都不难检查，最难检查就是变速箱，它就把半联动这个步骤就取消掉了，要么就是不联动，挂1档你不踩油的时候就没联动，要么你给一个油啪就捏合上了，它不存在那种扭扭捏捏的液力变矩器中间我慢慢一点一点给你的感觉。是没有的，所以呢，就是说，基本上市面上80%的超跑吧，都可以说是这样。还要给大家说一点，就是大家有时候在街上你们能看一些超跑，大牛，然后呢，法拉利轰着油走，乱踩着走。为什么他们会轰着油走？其实并不是说他们是想装，想让周围人看的，而是超跑的正确开法就是应该给着大油走。这样不伤变速箱，反而你给着小油走，就是联动不联动，联动不联动，联动不联动，这样的情况下是最伤变速箱的。希望能帮到你啊，老金，早日开上超跑哦，哟吼吼！哎呀，放手！我跟你说，咱俩不可能了。我没有房子，没有钱，我群租房，我住在里边住好好的，我让人赶出来了。为什么？就因为那是群租房。我没有钱，我只敢去坐地铁，我连车都不敢开，你知道吗？我坐地铁我还要多赶1站，我就为了省1块钱，我开车加油都不够，我就敢加那30块钱的油，30，我每天睡在车里，军大衣都磨坏了好几件了，知道吗？空调不敢开。你说我都这样了，你还为什么要跟我在一块儿？问我为什么？因为你有236啊。微博网友叫快男不快，他说明天就要去提歌诗图了，库存车2014年出厂，我看了一眼轮胎，就是轮胎老化的比较厉害，内饰外观都非常轻，而且是原漆。去买库存车提车的时候有啥注意事项？你好，快男啊，又是一个老生常谈的问题啊，就是买库存车有什么特点？大家知道，就是新车它有时候优惠幅度比较小，库存车老款了嘛，对吧？时间那么长了，它得卖了。所以对于库存车的这个检测呢，最主要一块在哪儿？很多库存车它其实仪表数啊，就是它那个里程数啊，已经超过那个新车的里程数，但是他们在挪车啊来回动的，你要库存车它要来回动的，但是来回动啊，它又不能让里程数往上跑，所以很多人怎么办？他也不去调表，他就在这个车在库存期间，他在挪车的时候，他把这车的 ABS 传感器拔了，车的 ABS 传感器拔掉以后再怎么跑，里程表不动。所以呢，我就跟他偷偷说啊，我之前是卖本田的啊，那个我之前在你家4S店里面，我们店里面就有这样的车，然后就是这车我们不管车展啊什么的，我们来回开3.5的歌诗图，但是里程表一点不跳，所以你在看这车的时候要去着重去看一下 ABS 的那个卡子那个接口，或者你看下那个传感器，在那个轮子下面那个位置，就刹车后面那个位置，在那里。如果你发现那个插头两边都被拔过，或者特别新，或者有那种很明显那种插拔那种痕迹，那么就肯定就是这一般情况下是不会拔这东西的，就是这车的里程数可能存在猫腻。如果存在这样的问题的话，我建议你这辆车还是不要看了，因为商家本身就不够诚信。B 站网友叫嘿嘿嘿，
他说：“鼠哥，小弟前2天去了一趟岛国，在那边深深的被老皇冠所吸引了，保养的太新了，太有范儿了。虽然是老车，但是看上去特别的漂亮。回来以后自己也收了一辆老皇冠，模仿着手机里面的照片，一点点抠细节。虽然车的年限有点老了，但是想收拾的像人家一样锃光瓦亮。研究了一下，对于车漆的保养有打蜡、封釉、镀金、隐形车衣这几种，口碑和价格差的非常之大，搞得我也非常头大。鼠哥能不能给指条明路？我这个老皇冠到底适合哪一种呢？多谢多谢。你好，这位 B 站网友啊，我记得应该是我之前好像说过，但是我当时说的是封釉和贴车膜到底哪个更合适。今天问的比较多，刚好给大家再科普一下。先说第一个，打蜡啊，打蜡抛光，我们经常就说啊，这个可以理解什么呢？就是抛光就是把你脸上的泥都搓没了，拿那个什么磨砂的洗面奶使劲搓，搓完以后，哎，我发现脸干净了啊。打蜡相当于什么？打蜡往脸上抹油啊。你看这种东西呢，它都是比较便宜，成本比较低，但是呢，它有一个弊端，就是保存的时间其实比较短。打蜡的时候一定要注意点，打蜡它是一个高速的一个转动的一个东西啊，打蜡的时候，你看它会抛打，一定要在一个相对来说室内的无尘环境里面去操作。因为我之前干过啊，我之前就是在学校实习的时候，我那个给车抛光的时候，抛光机不干净，有个小石子，打完以后把我们那老师那个宝来就打出来那种太阳纹了，我们老师还没发现。所以这个东西是你要找一个相对来说靠谱一点的、干净一点的场景去做。封釉呢又是什么？封釉你可以打蜡，它是给你抹到面上，封釉是给你拍进去。你看你女朋友早上就抹个化妆油，这种拍脸，这就是封釉啊。封釉就是把这些东西压到车漆里面。封釉我非常不建议，封釉是会伤车漆的，而且是永久不可逆的。原来的车漆啊，尽量不要封釉。镀金还是比较好的，也是这个里面第2贵的。镀金呢，它就是一种什么东西？我还特地写了一下，这叫聚硅氮烷啊，这个化学这个词我们不太常见啊。它就你可以把它理解成它是一种氧化物啊，它跟空气接触了以后，它在你的车漆表面形成了一层硬化物啊，你脸上就抹一层水泥啊，打不进去了。这个我比较推荐，而且不伤原车漆。最贵的什么呢？隐形车衣。隐形车衣有个什么比较厉害的地方？它会自动修复，而且会让你的车的亮度提高20%到30%。缺点就是太贵了。说实话，我自己都没有贴过。我们店里面有客户贴，我自己不贴。如果不差钱的兄弟，贴车衣吧。汽车之家网友啊，叫这个杀手非常热。老鼠姐姐，我替你的建议买辆06年的宝来，车况不错，但是这个车的噪音比较多。问了一下修理厂，全车噪音要全部都拆开，而且下来要3000多块钱。我车才2万，有没有什么办法可以用100块钱以内解决这个问题？你别笑话我抽烟被老婆抓了，这个月零花钱就100块钱了。好的，兄弟。一位又爱老婆又爱车的兄弟，听着我有点感动。浑身上下就100块钱，还想着给车花。先说一个点啊，就是我给大家建议过，买那种老车，年限10年以上的车，不建议大家再去做什么全车的隔音啊，然后把这个车的这个噪音源啊全部再处理一遍。你会发现这个汽车上面的部件它有设计寿命，它到这周期以后整体开始下降。你本来想着花3000，对吧？这是做隔音的钱，结果你会发现你拆的时候，你最后花3、4千。3500，为什么？有些内饰板拆完以后都不可逆，它就坏了啊！所以呢，今天兄弟给你一个这奇淫技巧，热熔枪，这东西淘宝16.5块啊，还包邮啊！我也不知道商家咋想的，这个都包邮6块多钱啊，相当于6块钱一把。这东西有什么好处？我之前在收拾车的时候，我发现我一拆内饰板卡子就断，我当时是为了粘卡子，我买了把枪。结果发现我不需要卡子了，我有热熔枪以后，我直接可以把内饰板粘到那个金件上面。这个枪它里面热熔枪就那种这个胶啊，它不是像502哥俩好一样特别硬的东西，你颠的时候就容易产生异响。热熔枪粘完以后呢，它还是处于一种刚性连接和软性连接中间的一种，粘上以后还有弹性。你未来真的想把它打开，拿刀子一割就把它割开了。在汽车内饰板的内侧，噪音源的内侧，直接拿枪把它打进去。哎，兄弟，你要问了，说电源怎么办啊？根本不用想，
车上买个逆变器啊，88块钱买个逆变器插上，随便用。内饰里面的卡子坏了，这把枪真的非常非常好用。毫不夸张讲，我这把枪给我最少给省了5000块钱。啊，就我那个回银川的时候，那兄弟说车里面有噪音怎么办？内饰板里面打开以后打一圈胶，他说只要换那中控要打开以后，他花2000多块钱。这东西会要用，就是有一个小问题啊，预算超了15块钱，我觉得你问你老婆再借钱吧。哦，兄弟只能帮你到这儿。好的，公布一下上周的获奖名单。第一名抢楼的用户获得了86和签名，头像是一个小宝贝啊，小女孩，名字叫小情绪。恭喜小伙伴获得了我们86车模和我丑丑的签名一个。然后回答问题正确的有3位，叫万宝龙的小祖宗喊了个阿西拔，然后Sakura，还有向目标前进。这3位小伙伴呢是回答了问题正确里面我们随机挑选的3位，获得了我们的手工钱包一个。然后我们下一期的问题是，请问本期小姐姐在做新闻联播的时候手上带了几种饰品啊？回答正确的朋友，有可能我们随机抽选，有可能获得我们的 FMC 编号唯一的挡车牌。下一期抢楼正确的朋友会获得了我把玩已久的小吊车一个。下周2的时候就要上我的 Dream Car 了。R36找这辆车呢，我也反正策划了很长时间，也找了很长时间，希望在下周2晚上10点钟的时候，可以跟大家一起分享我的 Dream Car 大众帕萨特 R36。我们下周2再见，拜拜。这位神笔马良大哥就是我们需要的人才，改变不了世界就改变规则，做自己世界的主人。OK，完美。